鸟人怎么也没想到，自己才几天没上线相开，居然有人也达成了兔子村的独特剧情。他再也不是唯一能自由出入兔子村的玩家，这让鸟人瞬间头皮发麻。毕竟这样下去，人人都随便进入兔子村的话，自己手上掌握的情报就基本没用。为了让情报不暴露太快，鸟人决定去见见这位得到金龙认可的玩家。但利姆路却说邱金茜已经下线，连哥哥席克鲁也不知道去哪了。无奈之下，鸟人只能先穿过残骸一道到达伊雷班塔，再穿过无果洛药古城，还到达费夫提下城镇。因为他和鲁斯特约好了明早8点在那里集合。看着这么远的路程，鸟人不禁怀疑明早8点能不能赶到那里。接着他用一个胡萝卜安排了利姆路待在兔子村，等邱金茜一上线就向自己汇报或者拖住，别让他离开。よくわからないですが、ラビッツで見張っていればいいんでしょう？そうだ、しっかり頼むぞ。やってみますわ！毎度のことながら逆に心配になるレベルのこのちょろさ。就在鸟人准备出发时，听到吵闹声的比拉克找到鳥人，告訴他之前用水晶魔蝎素材打造的武器終於完成。わしの最高傑作、リレガシーエボンヒルタブリュじゃ！でけえ！これが頼んでた例の武器か？原来之前鸟人为了让战斗选择更多样性，所以拜托比拉可制造成避铠武器。没等比拉可对这武器做详细说明，鸟人就急急忙忙地拿着武器离开兔子村赶路。但出发之前，他还是觉得靠单刷赶路的话，根本不可能明早8点到达菲夫提下。如果让煎鱼和亚瑟2人帮忙的话，肯定会搞出一堆麻烦。想来想去，他最终决定邀请赛卡琳组队。收到邀请的赛卡琳无比激动，下线缓了好一阵子才缓过劲来。毕竟这可是自己暗恋对象第一次邀请组队。另一边，鸟人刚来到野外想试试新装备，却被提示能力不够无法佩戴，这让看完使用说明的他如同全身被蚂蚁咬一样难受。所幸能力不够可以装备来凑，刚好另一个头盔4甲能加500耐久力，完美的解决了耐久力差几百的问题，再把剩余的点数分配到不足的能力上，终于解决了能力不足无法佩戴的问题。就在这时，赛卡琳传来回信，答应了鸟人的组队邀请，并将会合地点约在了伊雷班塔，所以鸟人必须先穿过残骸一道。好在他出发前在网上看了下攻略，直接就找到了残骸一道的区域头目所在地。这个头目是由金属废料组成的巨大怪物，它的特点在于随机变化，玩家必须不断切换有效的进攻方式，而且头目全身的金属如同穿了坚固的铠甲一样，防御高的令人难以置信，是一个超高难度的后期头目。オーバドレスゴーレム、でけえとは聞いていたが、ちょっとした山じゃねえか！好在鸟人早就查过攻略，清楚圣装魔像的弱点所在。以前他确实很强，但现在已经成了玩家们刷速通记录的材料，甚至已经被刷到1分钟内通关。鸟人信心满满要破了这个1分钟记录。他先利用滑行靠近圣装魔像，接着再用出新学的进化技能虚弧镜，在原地制造出了一个幻影，这样敌人的仇恨就会被幻影吸引。这对喜欢单刷的鸟人来说简直就是神技。绕到身后的鸟人再用一招新学的强化技遮难王附体，一跃而起往圣装魔像头顶跳去。和之前的搜跳有跳跃次数限制不同，强化后的遮难王附体可以在30秒内任意跳跃。デコイが解けたか。足場がないなら宙に踏みとどまれば、スカイウォーカーの進化フリットフロート。はあ、まだまだ登るぞ。グレイトオブクライム。ようやくたどり着いたな。目当ての巨大重機。原来根据玩家们不断测试，圣装魔像的弱点就是头顶的轮子，只要把支撑轮子的柱子破坏掉，轮子就会因为物理坠落砸死圣装魔像。正好鸟人的新装备黄蝎龙手就有这样的破坏力。